原来冯小刚和郭德纲关系这么好。我就为你比如说冯小刚是我朋友，孟非是我朋友，什么黄健翔，有几个朋友，王志飞，就是搁一块儿连五个都没有。这一年我跟他们在外边吃饭，我跟外人吃饭连十次都没有。哦，那还是个性。对啊，他们不请你啊？不是，我要想安排的话，就从早上七点能吃到夜里十二点。对，于谦老师一天能赶八个饭局。他就是喜欢认识啊，对对，有人这么兴奋，有人好这口。了解郭德纲的都知道，他从来不参与饭局，也不喜欢交朋友，但他的朋友圈里却有两个业外人士，一个是孟非，另一个则是冯小刚。孟非和郭德纲关系好可以理解，毕竟两人曾一起主持过节目，但冯小刚就有点让人意外了，两人之间没有任何交集。其实一切源于冯小刚钢丝的身份。你是他的粉丝吗？是，我是他的忠实的听众。哎，很开心听完了。他不仅开心，你还觉得他很聪明。原本冯小刚很喜欢听郭德纲的相声，后来慢慢的开始欣赏郭德纲的才华。当年郭德纲被主流打压时，冯小刚还曾发文替其打抱不平。也因为这次力挺，两人正式产生交集。德云社15周年庆时，冯小刚就有带家人前来捧场。20周年庆上，冯小刚更是首次换上大褂，与郭于二老说了一段相声。郭老板一直给我们俩约，说一块儿喝一场。对。后来我说这这么敞开，这么多人，这是真的吗？旁边有一个那个河南的一徒弟急了，咦，叔，咱自家做的能有假？别看冯小刚第一次说相声，站在台上还真像那么回事。不仅如此，郭德纲在评价徒弟太狠时，冯小刚也会出言解围。因为脾气相投，冯小刚也成了郭德纲为数不多的好友之一。郭德纲曾说自己戒酒20年，没人能让他再喝酒，只有冯小刚和孟非两人可以。有狐朋狗友啊，诱惑我喝，但这些年也就一次半次的。比如说，有一个人叫冯小刚，他怂恿我喝过一回；还有一个人叫孟非，怂恿我喝一回。我就这俩仨朋友啊。由此可见，冯小刚和郭德纲关系有多好。正所谓爱屋及乌，作为徒弟的岳云鹏也没少因此受贿。谁能想到，圈内出了名难伺候的李成儒，竟然如此喜欢岳云鹏？由此可见，你就叫成儒吧。成儒啊，哎，马上上场了。重复一下我们公司的服务理念：接受、忍让、合作，凡是客户需要的，就是我们乐于奉献的。齐活，合作方式。炸！忘却了。近日，电影《非诚勿扰三》召开发布会，李成儒不仅全程对岳云鹏和颜悦色，在谈及岳云鹏剧中名字与他名字相撞会不会在意时，李成儒更是默默听着岳云鹏抢先发言。被导演在现场喊成儒的时候，一般您二位是怎么确定叫的是自己呢？我们两个就互相看一眼，就导演说成儒，我们俩。就这种互相看一眼，敢抢大导演话的，估计整个影视圈也就只有岳云鹏一人了吧。不仅李成儒，作为导演的冯小刚在面对主持人犀利提问时，也不禁帮小岳岳解围。因为我不知道这个成片怎么样，这包袱想不想，因为我也不敢说。那个我帮岳岳说，这个成儒说这个要收一徒弟，收一徒弟给他推荐一个。别看岳云鹏在《非诚勿扰三》中只演了一个小配角，但也是很多演员梦寐以求的对象。而岳云鹏能出演这个角色，也因为师父郭德纲的关系。话说让小岳来一趟，我有点事找他，然后我就来了。他跟我师父关系非常好，他就问我你看过我什么作品，我说这还用问吗？对不对？都看过呀。他说那个有没有兴趣来演。虽说如此，岳云鹏在冯小刚身边的地位也不是其他演员可以比的。有一次岳云鹏刚来到拍摄现场，还在和冯小刚聊天的工作人员立马起身让座，坐下来的岳云鹏更是毫不顾忌地拿起剧本哈哈大笑，丝毫没有其他演员在导演面前的拘谨。可以说郭德纲没混明白的娱乐圈，岳云鹏替他解决了。哪怕是在张艺谋面前，岳云鹏也敢在大庭广众之下要角色。我发现就采访好几个演员也都跟导演这个看着大岳云鹏能被这么多大导演喜欢，除了师父郭德纲因素，还源于他自身的努力和演技。当年岳云鹏拍摄电影《送你一朵小红花》时，就曾因为高超的演技惊呆易烊千玺。可以说岳云鹏能有如今的成就，全凭自己给力。刘德华有多喜欢郭德纲？今天早上起来这个7点多，刘德华给我发一个微信，告诉我郭老师，我支持门门和小健。我赶紧就给他拉黑了。能在凌晨给郭德纲发消息，还建议选手去留，可见刘德华对郭德纲有多关注。不光看节目，郭德纲参加的采访说的话，他都恨不得一一记下来。刘德华受邀参加《鲁豫有约》时，第一句说的就是郭德纲。我常常会很想跟你说的那句话，被郭德纲讲了。
他坐在这边说：“哎，换了沙发。”就那么，结果他节目上面讲，估计郭德纲的妻子和儿子都不会观察的这么细致吧。不仅如此，刘德华谈起于谦也是滔滔不绝，直言自己也喜欢烫头，可见刘德华对德云社成员了解之深。要说刘德华有多喜欢郭德纲，隔空喊话自己最想角色的是一名相声演员，因为里面相声发展的起起伏伏，很具有故事性，特别是郭德纲一路拼搏的精神，让他非常敬佩。虽然不知什么原因刘德华没能出演德云社电影祖宗十九代，但他和郭德纲私交确实不错，甚至还亲口向郭德纲表示自己喜欢尚小菊和秦霄贤。今天我吃饭去，你那个有一个大爷叫刘德华，刘大爷还特意跟我提俩人啊，说我喜欢你们那儿俩人，一个就是秦霄贤，一个就是尚小菊。原本很多人以为这只是场面话，没想到几天后网上就流出了刘德华和德云社弟子的合照。从照片来看，大家显然都是一副追星成功的样子，而凭借着与刘德华的私交，郭德纲也没少在台上霍霍华仔。当初最有名有一相声八德，张德全，哎，郭德纲，刘德华，后边这几个是今年新款。当然要说最绝的还是郭德纲歪唱刘德华的忘情水，不仅台下观众听了忘记原唱，就连刘德华都想绝交。我一杯忘情水换我一生，那叫不伤悲呀。郭德纲这么唱下去，恐怕没有朋友的不仅是相声界，娱乐圈也没几个了。